我们做错了什么？不过是同门师兄弟留有余地而已。有违道义，血凝化，和这1,000年修行不就是为了这些吗？原来老板是在这样一个人吃人的环境里长大的，怪不得对这个世界充满了恨意。那我作为老板的心腹，是不是应该去表表态，安慰安慰他呢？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！廖廷艳，廖廷艳，你就是一个咸鱼，靠躺平升职到这个份上已经很幸运了，不要自不量力好吗？老板，您怎么来了？哦，我懂了，一定是灵火烧的您又烦躁了。怎么回事？还这么烦躁吗？今天空调不管用了？你去睡吧。这有点像老板还在加班，却跟我说你先下班一样，那么离谱。那我去睡了。老板，你这样，这样睡得好吗？毕竟这份工作的福利太好了，先叫老板一点也是应该的。马娇这人应该是个不近女色的事业体，他爱待着就待着吧。果真，它不仅能缓解灵火带来的灼烧，也总能莫名平息我的怒火。醒醒，醒醒！起来，不许睡了。请问有什么事儿，亲爱的老板？能不能体谅一下美人的暧昧之心？睡眠不足，容易有眼圈的。你怎么能睡得着？我为什么睡不着？我在这里啊。哦，然后呢？整个庚辰仙府的人，凡是听过我的名字的，无人不怕我。你怎么还能安心的在我身边入睡？睡眠质量太好了，不能怪我。你真让人看不透。好吧，虽然老板是熬夜老司机，我也要舍命陪君子。熬夜老司机？就是您这样作息不稳定的人。你哪里来那么多奇言怪语？大概我思维敏捷吧。
我去，怎么又来？啊，好痛！有没有人啊？哎呦，没人，不行，我得去找师祖，不然120没来我就要挂了。师祖在哪儿？师祖！这里是师祖的私人领域，在三圣山的时候，是蛇兄带我闯进去的。这次我自己跑来，可一不可二，万一他生气了怎么办？好痛！醒醒！醒醒！我的血应该早已能压制毒性，难道他体内这东西并不是寻常的魔毒，不是魔域的奸细吗？怎么一次又一次被他反噬？张嘴！咬！咬啊！不能太用力，也不能不用力。救人比杀人难多了。几十流光手来锦绣万千，顷刻间化成白玉指尖。当血墨云烟闪了一遍，多少灵魂遁入无垠荒野。空一脉灵火相见，不见天明，便与你缠绵。最爱万丈，如大雨滂沱天地间。空月自圆，但只见爱对花莲。最爱无言，惹不了一生时光。就算这一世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纠缠。生生世世不换，留生之年我只杀人，几次救人都是因为你，偏偏你却如此无用，连我的血脉都承受不住。弹指间可以幻变，最爱无言，惹不来将时光。就算这一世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纠缠，生生世世不换。我这是在哪儿？好冷啊！周围怎么这么暗啊？这不是师祖的血凝花吗？为了救我，你竟然把自己弄成这个样子。虽然我总叫你老板，但其实如果能选，我不会留在你身边，因为你是个很危险的人。按照现代社会的标准，你应该是个大坏蛋。
师祖，师祖，师祖。师祖，怎么是你？师祖身上的伤疤，难道是被封印时留下的？这是你能随意进来的地方吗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进来的。说，你是来做什么的？我知道了，师祖您有烦心事，想看有没有机会讨好您。我能有何烦心事？但是我想到了一个法子，也许能让您开心一点。让我开心？成功啦！这是我用师祖您帮我提升的修为变出来的，如何啊？我为你提升修为，你就拿来做这些？这能让你开心啊，不好吗？真是可惜啊！你这些雕虫小技，对于我而言，好美啊！怎么样？有没有让你凉快点？老板，老板，别老板着这么好看的一张脸嘛！除了下雪，你的修为还能为你做很多事。好烫！成功啦！这是我用师祖您帮我提升的修为变出来的。我为你提升修为，你就拿来做这些？这能让你开心啊，不好吗？妹妹，趁现在让我们杀了他，永绝后患。师祖，三圣山岂是你们能撒野的地方？师祖饶命！师祖饶命！师祖饶命！
不是困了吗？去睡吧。又狗过了一天。司马娇在这里被封了整整500年。现在终于出来了，为什么他看起来并不开心呢？这仙府定藏了不少秘密，再让那群人苟延残喘些时日，公主，这贱奴竟想要夺位！究竟是什么东西，竟能炼化公主的内丹？难道你是公主的直系血脉？不会是公主女儿吧？公主女儿？不然，我如何炼化她的内丹？拜见公主！拜见公主！拜见公主！从今日起，阴之宫由我叶入灵掌管。若有不服，尽管来战。弟子不敢。司马娇，你也算是做了一件好事。他真是个奇怪的人，睡觉而已，也值得这人如此痴迷。怎么回事？我就补个觉而已，怎么就被睡了？不知道师祖还要疯到什么时候。这些人对他来说不过是蝼蚁，估计我在他眼里也一样。算了，能活一天是一天。当羡慕一面山河明辨，多少灵魂遁入一谎言。风一脉，灵火相牵，不见天明，偏与你缠绵。追爱万丈，如大雨滂沱天地间。风月醉烟，人之间爱最荒诞。追爱无言，惹不了一生时光。就算飞逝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纠缠，生生世世不换。
羡慕一面山而明别，多少灵魂遁入银荒野，风一脉灵魂相牵，不见天明便与你缠绵，最爱万丈，如大雨滂沱天地间，风月残烟，弹指间爱可以幻灭，最爱无言，如果爱像时光，就算这一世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。这方寸之地，竟囚了我500年。最爱万丈，如大雨滂沱天地间，风月残烟，弹指间可以幻灭，最爱无言，如果爱像时光，就算这一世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纠缠生生世世不换。别说，这视野倒真挺不错的，就是师祖喜怒无常的，有点破坏上班体验。不过，在这高塔里独自闭关500年，性格变扭曲了，也不奇怪。师祖，你看我多努力啊，干活呢。师兄，是你呀！我以为老板来查岗呢，吓我一跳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要带我去哪儿吗？还是师祖他又怎么了？刚刚就是他把我丢在这儿，也没跟我说个上下班时间啥的。啊？你要直接带我去找师祖吗？若不把他封印，定会屠灭整个邪府。灵火已与他融为一体，只要留他一命，给我们提供灵气即可。不如在此封印之上再加一道禁制，此禁制连着他全身经脉，可压制住他，令他无法自戕。即使他再痛苦，也不能求死。饶命啊！我什么也没干，是您的宠物带我进来的。师祖，我灵力低微，帮不了您，要不我先下班了哈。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师祖，您是不是发烧了？我给您探探。掌心紧握，一
师祖，您听我解释，是您的宠物带我进来的，我绝对没有半点要冒犯您的意思。它竟然能缓解灵火带给我的灼烧之痛。它既能替我缓解灵火给我带来的灼烧之痛，若它真的对我毫无贪念，的确能成为一枚好棋子。你去把塔外的结界消了，以这魔域间隙为由，把门打开，老鼠会顺着缝隙溜进来。司马娇，别用那种眼神看着我，用你们的血供养凤山灵火，本就是司马氏的宿命。你别以为将我练出了分身便能摆脱我。我们同生同死，这种命运，你永生永世都别想摆脱。这样看，三圣山这个工作环境还不算太恶劣嘛。唯一不足的就是修真界大家都不吃不喝的，不能点外卖，生活少了不少乐趣啊。又来。老板，上下级要保持一定的纪律啊。胡言乱语，你就是这么侍奉人的？我已经很努力了，好不好？说到这儿啊，咱们好像从来没有讨论过劳动合同这个问题。这儿虽然没有什么劳动法，但是该有的待遇还是不能少的吧？说吧，想要什么？嘿嘿，要您发工资应该不太可能。每周的双休您得保证吧？转来转去，要的还是这个。啊？那双休不行，单休也行啦。继续浇水，别想偷懒。我听说你们在这儿待了500年，您辛苦了一上午，我来侍奉您了。我听说您睡眠不好，根据我多年的打工经验来看，多半是烦恼太多、太焦虑导致的。蛇兄，怎么样能让师祖心情变好呢？师祖喜欢枕头。哦，师祖睡不好觉，他睡不了觉。可笑，有何事值得我挂心？总之呢，我带来了解压3件套，配合我独特的按摩手法，不妨您试一试。终于要对我下手了。
放心送哈。老板，您看我这么诚心诚意的侍奉您，不为别的，我就是想问问您，我那个待遇能不能再商量一下呀？何为待遇？又是为了我的鞋？对呀。还有，您看啊，我已经连续上班5天了，连续干活5天了。别说双休了，连单休都没有。你怎么如此龌龊？我怎么又龌龊了？讨好老板真难。早知道之前就在职场里多跟同事学2招。这便是三圣山了。我怎么什么也看不见啊？三圣山的神圣，岂是你一个普通3灵根能够领略的？此处曾飞升过3位圣人，自师祖辞葬道君闭关以后，此处已闭山500年，无人再进入过。听起来像是个隐藏大副本啊！师祖，息怒啊！师祖息怒！师祖息怒！带我出来，你们都得死！不是，咱们这真的是一个正道的老祖宗吗？而不是魔域的。辞葬道君的辞，不是慈祥的辞吧？500年过去了，师祖竟然变得更加残暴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若不好好安抚师祖，庚辰仙府这延绵几10万年的大宗门，恐怕就要断送在我们这一代手中了。师祖，弟子施千缕今日特携弟子百名进山，来侍奉师祖。进来。霓生，你是我所有弟子中最优秀的，天之宫的希望就放在你身上了。是，公主。这修仙世界的老板一发怒，员工就要流血吗？我还是不要去了。嗨，出发。哎，我东西不见了。东西掉哪儿了？什么东西丢了？我帮你找啊！太客气了，我自己找就好哈。嘿嘿。啊！哎呦，我肚子好痛，好痛啊，肚子！哎呀，晕了！哎呦，不行了，肚子上去再说。痛，真痛！行了，不疼了，我自己可以走。
这祖宗的修炼环境这么恶劣的吗？还是说师祖修的是什么邪门歪道？师姑，这里有些吓人，我们还要往前走吗？公主进山之前交代过，这山中有结界，如果贸然离开的话，不仅会惹怒师祖，而且会被结界吞噬。你要是嫌活得太长，就先逃吧。前辈，且慢！前辈，我等弟子前来拜见师祖，初来乍到，还请前辈带路。跟上。还跟上？这破工作，我才不干！胆子真大。这些人也太勇了吧！出不去就跟着一条蛇走。还好这修仙世界没有打卡机，少我一个也不会被发现。啥呀？魔气，他竟是魔域之人。谁啊？我看到你了。真是不知死活。太邪门了，还是回去吧。进去吧。恐怖片里最早死的都是落单的人，我还是跟着大部队走吧。这么高的塔，连个电梯都没有的吗？
参见师祖。参见师祖。这老祖宗的脚竟然保养得这么好，细皮嫩肉的，不知道脸是不是也这么嫩？多岁的祖宗，竟然是个小白脸！你进来想做什么？弟子玉蓉蓉愿潜心侍奉师祖。撒谎！这祖宗长得白白净净的，怎么脾气这么暴躁？跟个地雷似的，一点就炸呀！你别过来呀！你叫什么名字？弟子婉玲，仰慕师祖风采，愿侍奉师祖。他不是婉玲师妹，他是谁？竟然有人敢冒充混入，他什么目的啊？他好像在看我。那不是祖宗，你别看我呀！这儿还有个胆子更大的。我哪里胆子大了？我根本什么都没做呀，祖宗！看着我。睁开眼睛看着我。现在还想耍心眼吗？冤枉啊，祖宗！灵火，都滚出去！滚！今日弟子才进山，便有命灯熄灭。以师祖这般心狠手辣、杀伐无情的性格，恐怕会……他会这样，也情有可原。500年前，司马师发疯火烧白鹿崖，毁去了整个司马一族。我和八大公赶到时，为时已晚。偌大家族，仅剩襁褓中的司马娇，而他偏偏是极为罕见的返祖血脉，
已与灵火融为一体，因此，以血肉之躯供养灵火的责任，便落到了司马娇一人头上。此等血脉承载了无上的力量，但也带来了无尽的痛苦。他生来就注定成为灵火的容器，灵魂与肉体一同煎熬，生不如死。他们为了留住这珍贵的血脉，施下封印和禁咒，令他无法自强，将他封在三圣山，一困就是500年。从出生起便被灭族，八大宫也只想着将他利用殆尽，不封魔才怪。师祖，请把这碗汤喝下吧。再喝一口。师祖对我施加，尚且还能念及几分旧情，但那些被八大宫送入山的弟子们，各怀鬼胎，恐怕难逃一死。他睁开眼睛看着我，为什么会让灵火躁动不安？冤枉啊，祖宗！他到底在谋划什么？他会是我所需之人。庚辰仙府里辈分最高的那位师子慈藏道君，马上就要结束500年的闭关了。今日将从在场的众弟子中挑选100人，进山侍奉师祖。我不是来凑数的吗？谁给我买出头位了？虽然为师也未曾见过那位慈藏道君，但听着道好，想来也是一个宽厚、慈和的长者。待我出来，你们都得死！那些非善之徒将我囚于这无光之域。你别过来呀！这儿还有个胆子更大的。他竟是魔域之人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是来做什么的？来调整作息，放松身心。你不想杀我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被迫害妄想症？脑子有问题啊！玄幻世界害我，这里竟然还有真化 buff 这种东西。没想到你也好这口啊！能把一条巨蛇养成中巨，祖宗不愧是祖宗。竟然直接睡着了。他比那些蠢货聪明，不仅没到我面前来找死，还笼络了那条蠢蛇。您的血还有止痛功能啊！敢吐我就杀了你。既然如此痛苦，为什么不动手杀了我？人恶无缘无故，无冤无仇。无冤无仇，无缘无故，我就是要杀了你，你又能怎样？他竟然能缓解灵火带给我的灼烧之痛，或许可以利用他一番。日后换你来伺候。我啊，又要爬楼？不想死就跟上。又来？老板，上下级要保持一定的纪律。究竟何为老板？老板就是我不停给他干活，他不停给我发奖赏的人。那和养牛马有何区别？斗不过师祖而已，可你这小屁孩都还是绰绰有余的。如此好的机会，为何不趁机偷血凝花？上次您不是用血救了我一下吗？我就是想，以后您能不能用您珍贵宝藏的血液
及时救我于危难当中啊！那魔域间隙为我缓解了不少灵火带来的灼烧，或许我可以强行破除封印。难不成师祖不是在这儿闭关，是被封印了500年？师祖身上的伤疤，难道是被封印时留下的？这是我用师祖您帮我提升的修为变出来的。我为你提升修为，你就拿来做这些，这能让你开心啊？新月夜就要来了。我在这里被关押了500年，而这第一个新月夜，就是我最后的时候。老板，您真的没事吗？不会，你根本没有受到新月的影响，没有元气大伤。就算我虚弱至死，对我来说还是太弱了。我现在已经元气大伤，此刻对你来说是个好机会。懂了，的确是个拔剑老板的好机会。把剑拔出来。还记得我是怎么教你的吗？动手！你们怎么非要逼我？我的命就在此，来拿吧！一起了，是了。要是肯用我们8大宫前来，用我们的铁血之风。到这一刻，你看看他们现在的样子，对自己作何感想？你的腰好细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就补个觉而已，怎么就被睡了？这些花叫日月幽檀，花的种子是司马氏族人死后身体里留下的骨珠，恶人死后骨珠种出来的花，则是无药可解的剧毒。而善人的骨珠所种出来的花，则是可解毒的灵药。看你现在还能站在这里，选的应该是灵药，运气不错。没想到师祖的家族竟遭遇过8大宫的联手横苦，这个婴儿竟是师祖。8大宫那些人，这500年来让您受了那么多苦，为什么不在我们出关之日将他们都杀了？8大宫只是提线木偶，施千里才是最有意思的那个人。老板，您还为我做那神农氏，辛辛苦苦便要尝百草。只要我想杀你，不管你在哪里，你都会死。如果我不想杀你，就算你死了，我也能让你活过来。好一个死去活来！哦，我懂了，一定是灵火烧的您又烦躁了。果真，它不仅能缓解灵火带来的灼烧，也总能莫名平息我的怒火。老板，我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去杀人。已经准备了500年。师祖，恭迎师祖出关。现在终于出来了，为什么他看起来并不开心呢？飞升成神，只不过是这世间的一个笑话罢了。那些飞升的仙人，并没能去往神界，而是消散于这天地之间。怪不得8大宫跟师氏敢这样毫无顾忌地算计你们剩下的司马氏族。司马家，这种命运，你永生永世都别想摆脱。万一他们联合起来，要再度封印您，那该如何是好？
而今破局逆命，非取最后一次。好戏就要开始了。只有他能杀了司马昭。这个身体的原理真的带着刺杀任务进的三圣山？难道我是个反派？你真的以为靠这些伎俩就能杀得了我吗？你狂妄至此，懂得报也啊！只要我们有心改变，就可以撼动天命。仙元，魔也罢，我定要灭了你这毫无慈悲之心的天！庭琰，我本就不能长久，我把这货留给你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第二个我。司马昭，你凶残至此，简直就是个魔头！司马昭，你不得好死！庚辰仙府哪个人不惦记着我的血？待我出来，应都得死。咱们这真的是一个正道的老祖宗吗？不出头不冒尖，能苟一天是一天。现在的样子让我很想立马了结了你。师祖，您要杀就杀吧，别玩我心态了。你要我杀，可我偏不杀。只要活着，什么都好说。我现在是师祖之名的人，我已经弃暗投明了。哦，我是你。弃明投暗了。山中有那么多人，他凭什么选中了你？我不让你死，你就死不了。我就想做条咸鱼，这么难吗？再过几日，便是庚辰仙府万年以来最热闹的时刻。总觉得这祖宗要搞一票大的。你看看他们现在的样子，多可笑！对此你作何感想？你的腰好细啊！什么？我觉得你可能是被关久了，饿成这样的。你说的没错，我遭受过的痛苦都要一一讨回来。500年了，一切都要结束了。从主线上看呢，这是一个大魔王师祖和咸鱼弟子跨越3个地域相爱的故事。这世间我唯独爱你，你是这天地间唯一能让我不战而降的人。从相知相识再到相爱，这整个变化的过程是非常动人的。无论你在哪里，我都会回到你身边。爱情之外呢，咸鱼又涉及男主的家族的悲剧和反抗。这座山再也困不住我。女主在异域世界中的成长。司马昭，你凶残至此，简直就是个魔头！司马昭是一个非常神秘的人物，是一个孤独的强者，明辨是非的人。以彼之道，还治彼身，是一个逐渐被现代人的思维模式所影响的人。什么是前男友？就是不应该出现，甚至应该当他死了的人。那的确该死。廖庭琰，廖庭琰，你就是一个咸鱼，靠躺平升职到这个份上已经很幸运。他身上有一种很中庸的态度，虽然说有些人会觉得庭琰懒懒的，不会很功利，然后不管在什么样的环境里都能把自己安置得很好。不许睡了。亲爱的老板，睡眠不足，我有黑眼圈的。树林，
收手吧。叶如琳她是一个没有层次感的角色，背负了太多的她这个年纪不该背负的事情。我活着不仅是为了自己，我还要带我的族人回到故土。她有太多的不得已。以后我们就是姐妹了。庭燕，念九，对不起。黑念九这个角色非常纯真，漫长的岁月里陪伴了师祖的一条大黑蛇，也是叶如琳的迷弟吧。这个给你的谢师礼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可以随时出现在你身边。司马昭被关在三圣山当中500年，他不知道什么是感情。你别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你也只是觉得师祖可能有点凶残残暴，在知道了师祖的身世之后，开始逐渐理解他为什么要这样去做，慢慢的就2个人走近了。廖廷燕对于司马昭而言就是小太阳般的存在。怎么了？生气了？本人已睡着，请在低声后留言。第1。魔界的司马昭是有非常大的变化。他怎么哭了？廷燕她的那个记忆被篡改。在试图唤醒廖廷燕记忆，其实也是在用廖廷燕当年在明县府跟他说的那些话。你只需要做你自己就好。你是你自己。其实他们2个是一个相互救赎的关系。我看到你流泪，是我生平第一次感到后悔。这一次，我们真正的结为夫妻吧。廖廷燕与司马昭经历了这3世过往的画面呈现在我面前，那些美好的或者有遗憾的瞬间。你可知3界之外还有别的世界？别的世界，我们将这一世。我们去哪儿啊？干羹口感顺滑，入口即化。哇，188大帅哥！哇，想在司马昭的鼻梁上滑滑梯。好戏就要开始了。世人皆贪婪，庚辰仙府哪个人不惦记着我的心？为什么不动手？我无缘无故，无冤无仇。他的世界观架构比较新颖，罕见末法时代视角的修真剧，八大宫各怀心思，几乎算是全员恶人。现在观众对于仙侠的要求和期待值那都越来越高。我们需要找出一部既符合当下年轻人审美趣味，带有仙侠气质的好故事。剑鱼就具备这样子的条件。美术和造型方面，我们也希望配合世界观去做出差异化。结为2个字就是憧憬，丰富的憧憬感去冲击观众的眼球。色彩的运用上，给它赋予一种新的感染力比较强的表现形式。仙家的旅游景点拍的就是不一样啊！血肯定要表现出来。从正式进去以后，它的反光度呀，仙侠剧一起一落的那个面料的水度是不一样的。八大宫选秀百人女团全部做的新的，总共将近3000套衣服。始祖呢是一个黑红调子，
全部用的是螺加一些香油砂，但每一层砂的质感，每一层砂和砂之间叠的颜色会出不同的效果。这套衣服非常有代表性，大概看出司马昭是一个什么样的人物。外表很高冷的这样一个形象，他又非常的有能量，就像灵火一样，非常顽强的生命力。在导演的光影下，视觉效果特别好。廖廷彦的大战那套比较难做，还有裸色的那一套，我用新的工艺来做的，那个打小样就打了半个多月，20来天，做了2个月，我觉得挺值的，大家也都很喜欢。服装老师给廷彦选的大多数都是纱的质地，整个人非常的灵动。我印象很深，我们组特别爱放烟，还会放一些蜡烛，就增添一些画面上能看到的层次感的东西。恭迎各位公主。在这种人数较多的一个礼仪大场面，需要保证这么多人在最短的一个时间内学会礼仪，到整齐行礼，细节是非常重要的，会影响到整个画面。拍摄前也会一遍一遍的带领大家去学习，一个个去做调整。我开机第1天就有和水獭的对手戏。生物上呢是这个戏的一大亮点，水獭和黑蛇造型呢与主创导演反复打磨，提前也是为水獭设计了动作和表情的肌肉运动方案。材质上提前定制了毛发样本，并在现场的灯光环境采集信息，方便更好的呈现效果。水獭呢是丝足毛发，在技术上是比较难的，要反复的推敲磨合表演动作。这次在献鱼里面是第一次和数字角色进行比较大量的表演。最早的这个大黑蛇中间的水獭，导演总是给我模拟水獭的表演会是怎么样，会有一些我意想不到的反应。这个我觉得是这次无实物表演最难的地方。我们在写实的基础上处理拟人化的表演方式，使这个角色更加灵动，更契合演员的性格特点吧。我们搭建了很多我们这个世界里的实景，不过还是得有绿布的成分在。你站在一块蓝布绿布面前，要想象无数道天雷打下来，它带来的气味、烧伤力、灼伤力等等，很有意思。献鱼的制作量还是比较大的，有600多分钟失效，角色表演级别的动画有500多个镜头，时间是一个比较大的压力。每部剧都会遇到这样或那样的问题，经过大家的上下齐心一起努力，其实都完成的还是相当顺利。